全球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志工早会。今天的志工早会呢，上人首先是从时间的恒常与无常带领大家打开自己的心。怎么说打开自己的心呢？什么叫做时间？从不同的星球上来看，每一天每一个月每一个年的时间长度其实是各不相同了，这是相对。但是有没有绝对呢？其实当下这一秒就是绝对。所以上人在今年特别叮咛大家，莫忘那一年，莫忘那一人，莫忘那一念，时时刻刻莫忘自己的出发心，还有给予自己生命重大意义的那一念更是重要。就像是历史上的今天了，历史上的今天，在2000年的8月13号，我们的大林慈济医院正式起业。这是慈济在医疗置业体系里的第四间医院，也让慈济迈入了医疗置业的另外一个重要里程。而回顾这点点滴滴呢，我们今天要先从大林慈济医院最近的一系列活动开始讲起。每年呢，到了医院要庆生的时候，其实整个医院包含我们地区的志工都是非常非常欢喜的，因为庆生代表我们又长了一岁，当然使命也就更加的大了。就像今年的重要活动路跑，也是充满了传承还有创新的意义。传承是在于啊，每年的路跑我们可以看到许多熟悉的身影，除了这些大医王们还有志工菩萨们之外，今天甚至啊有病患一起参加哦。而这次的路跑呢，有分短程和长程，长的10公里的部分啊，更有我们的其中在18年前就已经受伤的患者也参加投入了这个赛跑的行列里面，看到大家精神抖擞啊。而且呢，这次有一个很重要很重要的精神，就是环保的精神，倡导的是一杯到底，就是我们透过手上的环保杯，所以呢，不论是要补充体力或者是多喝水，也不再使用一次性的这些物品了。而在同时间呢，除了路跑之外，其实我们慈济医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传承，就是义诊往诊了。在义诊往诊的过程当中，一个很重要的精神就是病患走不出来，我们就要走出去。而这一次呢，我们大林慈院的周年的病患往诊其实就分成18条动线一起来进行。接下来我们就透过一下这则报道，一起来看在往诊过程当中的温馨一病情。大林慈济医院庆祝19周年庆，这一天医护人员分为18条路线走入社区每个角落，包括防空洞，有2位皆有在此居住，耳挂助听器，医师马上主动询问。迄阵的耳康的听了无好啊，所以即阵啊，这是进行个装的就对啦。好，来。网诊服务能够更了解病患，也看见志工定期关怀对患者带来的力量。原本脾气不好的黄女士，现在见人就说感恩，即使刚开完刀的伤口还会疼痛。你嘛做辛苦的，给你加温吼。法亲们对慈济医师更有一份亲切感，说起做志工就是眉开眼笑。较早吼，我叫借电力吼，伊上着，真正所以我叫勇嘛，伊需要做勇病，啊又做勇嘛。单亲妈妈麦女士也很压抑，院长会亲自来访。3个儿子都是重度智能障碍，自己也因车祸受伤，手臂无法弯曲。而她的乐观都让来访的医护人员印象深刻。你的笑我就上欢喜。对啊，重点嘛。我提起合作社泡泡机啊，恁。唔免，泡泡机就好，听到没？我对这边过来了哈。唔知是安怎，我唔知。来，这个报时间来。用行动更贴近病人的心，真正做到守护健康，守护爱。
看我们的王诊啊，真的是笑声歌声啊都是不绝于耳。当然这种温馨的医病互动是长时间的累积。我们刚才看到许多的卧床患者，其实他们对于一家人来说或许是身上甜蜜的重担，但是有了我们的医疗团队一起来陪伴，还有志工同行，就让这些家属的身心获得了很大的宽慰。而这样子持续以来的王诊精神，其实也是当初创院之前我们就有的一个很重要的观点了。把时间推回到在成立我们大林慈济医院之前，其实早在1992年的时候，在云嘉地区当地的人士就不断的请示，希望能够让上人在当地能够建立一所慈济医院。由于当地呢地缘辽阔，而且乡亲们也相对的是以务农居多，在医疗资源比较缺乏的状况之下，这些心声上人听到了，在中结合起我们社区的众志成城的大爱之力，终于在19年前让餐厅的大白医，也就是一个甘蔗田里的医院，能够矗立而生。这占地十甲的医院啊，其实要建院之前也是很不容易哦。首先呢是整个院址，因为整个医院呢必须要符合很多的规定跟规范，而院址的不够，也就是医院土地的面积若是不足，其实对于未来的发展也是一种局限。当时呢慈济已先购入了台糖公司的土地有九甲多，但是就还缺了一甲多，也感谢有透过我们秦操北他们一家人共同的护持，能够完成十甲的这个医院用地，让我们不仅有完善的医疗大楼、门诊中心，还有我们在医护同仁居住的这些宿舍也好。而在之后呢，要起院之前，我们的志工亲身投入，您在画面上所看到的就是我们志工不仅是铺草皮、景观，还有呢连锁砖，甚至于医院里面的打扫等等，都是这些志工菩萨点点滴滴护持我们自己医院的家。如今他19岁了，一直没有背离他当时的这份大愿力，守护生命，守护健康，守护爱。上人在今天的志工早会上回顾过去的点点滴滴，除了赞叹医护同仁们的投入之外，更期待这家医院能够秉持当时的初衷，一如以往勇猛向前。我们就一起来聆听这一段上人的开示。这一刻呢，就是最美的声音、姿态，很整齐美。第一天，医师、护士，我们的所有的同仁、行政同仁，还有慈济人。那样的浩大的场面，这就是19年前啊，大林是一个很乡下的医院，我们现在都还常说是餐中大白医，它是在甘蔗园中的一个大医院。想到了我们的医院的原来呢是一大片的甘蔗园，这将近20甲的甘蔗园啊，要真正的把这一片甘蔗园呢，手续等等通过了，不是那么简单哦。这一个大地区虽然是乡下，它周围有很多的乡村、乡镇，都很需要医疗，在那个时代。包括嘉义、云嘉岭地区，这实在是医疗
资源很缺乏，所以不得不在那里呢创造一个守护生命健康爱的医院，总是呢很困难的过去了。感恩菩萨们爱的能量，也祝福呢大林今天的十九年庆哈，十九周年庆啊，他们这几天一个月来的，他们都已经在做活动，是路跑啊，或者义诊啊，分成了几条线啊，那大家去做义诊啊，都很快乐。这种的和和互协，利益众生，这他们作为周年庆吼，我那边几个月，感觉都很有意义啦。这份意义是在于及时的拔除病苦，而且还能够再进一步的给予他们生命丰富的那份欢喜跟快乐。怎么说拔除病苦呢？上人在志工早会里就提到了一个很切实的例子。其实在医院要正式启用前，7月24号我们就先进行了义诊，而这个义诊的同时啊，还做了我们当地的一些过往医者前辈的展览。透过展览，我们能够了解云嘉地区长期有在付出的这些医师前辈，而同时间在义诊的第一天，既然就送到了您在画面上所看到的这一位病患了。这位老阿嬷送到医院的时候，其实远远的就可以闻到一阵不是太好闻的味道，近看啊，原来阿嬷的脚啊已经有一些腐烂的状况了。我们医师呢正细心的拿着镊子在做什么呢？一方面检查，另外一方面呢就是要抓起他脚上的一些蛆啊。所以在慈济的文史上就记载了这一个实际的例子。当然阿嬷这份痛啊，连旁边在看的人都是不舍的，更让大家可以想象得到，是不是就是因为长期的医疗资源缺乏，让阿嬷有苦无处看呢？也因为这样子的个案，更让大家能够体会，其实病患所需要的就是一个好的完整的医疗服务。因此在医院启用之初，其实就开始推动了有超过10条的交通服务车。这交通服务车其实一直到现在都是延续的哦，不仅呢是调查了志工还有很多的病患他们最需要的路线是哪些，而且在车上的时候呢，志工就会先帮这些长者们登记，准备帮他们来做挂号。而挂号完之后呢，再用单一窗口的方式，让阿嬷阿公们可以一个窗口就做完很多需要的检查。接着如果您走进我们的医院，还可以观察到还有一个特色，就是所有的服务柜台都是不高的，90公分到100公分左右，不仅让长者坐下来就可以跟我们的医生护士们面对面的讨论，还有这些轮椅如果推到了这个枕边的时候，其实你也可以直接的就开始做服务工作。这些贴心的设计，除了是医护人员的用心之外，另外一个更重要的就是流动的服务柜台，也就是我们的医疗志工了。每天超过100多位的医疗志工在这偌大的医院里穿梭着，不论是在门诊或者是在病房区，他们的轻声问候都是对于病患和家属来说最好的依靠。爱的力量需要点滴不断的投入，19年过去，我们更可以感受到医护们在他们的慧命养成上不断的成长，他们的这份良能再加上功能，更能够显示这家医院的重要。就像是接下来要带您来看的这一则报道，因为我们的大林慈院每一个月甚至于是每年都会有固定的网诊，网诊里面再加上清扫的服务，我们就透过一下这则报道一起来看他们的慈善关怀。戴上手套不是要开刀，而是为了帮助行动不便的阿嬷打扫家里。家里这个73岁的老人家小孩有生病，没办法帮忙整理家里了，所以就我们刚好接到这样讯息，就赶快出来看能够帮忙多少，就尽量帮忙。有糖的呢？贵的东西。对，还对腰身后这对的营养。
囤积症就是因为没有安全感，借由堆积物品来自我防卫。我觉得最惊讶是那个房间，是真的是堆得满满都是，一个睡觉就是的空间真好小，有点吓到的。除了卧室、厨房之外，最令人惊讶的是门口上的白蚁大军。因为我自己是医学生，借这个机会就是来看一下比较辛苦的那些人，他们家里的环境怎样，就是也顺便来帮忙。以后可能当医生有机会医他们的病啊，然后现在就是来照顾他们生活。医护团队走出诊间，关怀弱势，体会病苦，坚守出发心，用爱守护生命。真的是很不容易啊！这一般来说呢，最喜欢干净啦，还有非常讲究环境的这些大医王们，要能够走入乡亲的家，帮他们来做打扫。而且呢，除了资深的医师之外，年轻医师甚至于是家属都一起投入，除了是见苦之福，更重要的就像刚才这位家属，也是我们的年轻医师啊，年轻的医学生所说的。就是那份能够了解他们的家庭跟生活背景了。这份爱的延续，我们可以透过每一次的访视、关怀、打扫里面都可以看得到。当然更重要的就是也树立了在我们这个整个云嘉地区的良好典范。因为呢，就在八月初的时候，我们另外一个慈济医院斗六慈济医院也正式的要进入评鉴，评鉴的过程以及过程之前的打扫工作等等，也是由我们志工还有我们的医护一起来投入。其实每一次不论是评鉴也好，或者是医院的服务也好，这种一致性的传承，医人医病又医心，都可以看得到，所以感受得到大林慈济医院不仅是自我树立典范，更是为新医院能够建立良好的楷模。而这份楷模的精神，我们又必须再往前回推，因为就在几天过后的8月17号，就是花莲慈济医学中心的生日了。回顾我们花莲的慈济医学中心，其实也是从当时建院之初，不仅是两次的动土，七次的寻找土地，更是困难跟挑战的就是开业之后，那医生在哪里呢？护士又要如何而起呢？因此在慈济医院之后，我们有了护专，再成立了医学院，这些点点滴滴也是为我们未来培育医师的良才打下良好的基础。上人在今天的志工早会上啊，从大林慈院又回眸到了我们的花莲慈济医院，也期待这医疗生命的磐石能够不断地守护着乡亲，守护着这份爱的力量。我们就来聆听这段上人的开示。花莲呢，也是在八月八一七，就是我们花莲的宴庆啊。今年呢是33周年庆，这都是呢要盖医院，是从花莲开始，因为花莲的医疗缺乏，那一种。一有病啊，无以问苍天。为了花莲这样的医药缺乏，所以自不量力，从花莲要盖医院啊，就这样的踏出了花莲这座先义诊。我们的义诊所，当义诊所呢，好像是经过6、7年后，越来越看到了小病啊，可以在义诊所。那个时候，我们也常常带着义诊队到乡下，但是呢，这自莫不能治。有了重的病患，就要送到西部，所以不如呢，就在花莲，我们来盖，可以呢，
为东台湾呐、啊、做一个医疗的护送医院，从这样开始，很自不量力啦。啊，要说他的过程，一言难尽呐、啊。不过，时间跟那一年。坚强的决心，总是呢，是要决心克服困难，绝对不被困难给克服掉。所以要人去克服困难，不要碰到困难呢，就被困难打消了。这都是要很坚持，所以莫忘那一念，更莫忘那一群人，多少人呐、啊？如何来援助跟着师父无有无悔的点滴付出？点滴的付出，上人在志工早会的时候曾经感叹的开示说，提到这样子的付出就像是在沙漠中洒水一样，但是唯有持续的不断浇灌，也才能够为地先堕，以烟育尘，也就是众人之力可以结合起来，让点滴的爱汇聚成汪洋大河一般。而这份爱的力量，其实从当时的花莲慈济医院的启用，到现在我们全台湾的7家医院，还有我们全球的仁医会，都可以看到这份爱的汪洋大海是如此的广漠，以及充满了生命的力量。不过上人更提醒我们，还是要重新对峙，因为环顾在整个环境里面，环境的不调更让我们必须要戒慎虔诚。上人更关心的像是在天灾的部分，利奇马台风，它虽然在台湾的北部呢是擦边而过，但是到了浙江却造成了严重的影响。您现在在画面上所看到的这严重的淹水情形，其实到现在整个大雨大水都还没有完全的退去。而除了在浙江之外，另外在南亚的印度、缅甸还有巴基斯坦，现在也正逢雨季，整个大雨滂沱而下，连绵的这个淹水的问题已经造成了16多万人必须要做紧急的撤离。除了在南亚之外，在美洲，美洲呢的瓜地马拉也因为豪大雨已经造成了土石流。水能载舟亦可覆舟，上人期待我们能够让心灵的把水不断，更重要的是要能够和谐协调。因此上人期待每一个人要用为地先堕，以烟育尘，时时厚植自己的生命存量。今天非常感谢你的收看，也祝福你有美好的一天，再会。他